是我妈挖出来的私生子，是因为承受不了这个打击，所以才选择放弃自己。是因为你，不是。上课啦！今天只有陈琳没来是吧？难得最近上学上的比较勤。林，林，林，林。你怎么在这边？你没有来学校，我担心你是不是怎么了？整个人懒洋洋的，头痛死。你在发烧哎，是不是感冒了？你体温计放在哪里？或是有没有感冒药？有那种东西啊？你放心了，没事，我睡一晚就可以了。不行啦，还是你这附近有没有医院？我带你去看医生好不好？这别开玩笑啊！我最讨厌看医生了，你还叫我去看医生？我真的没事，我只要休息一晚就可以了。可是你一个人生病，没有人照顾你不行啊。那我找沙七来好不好？找他来，他一来我会伤得更严重才怪。他根本不会照顾我。那还是我去通知你爸。没事，我一个人撑得住。你赶快去休息了，我真的没事。喂，妈，是我。我今天晚上可不可以在外面过夜？哦，是晴美啦，她一直要我留下来。对啊。好，好，我知道。那我明天一放学就回家。好，我知道。妈，再见。还要打个电话给晴美才行。人都是独自一个活在这个世界上，这点我知道。但是，您的孤独，应该是一种更孤独的孤独吧。
你起来了。你可以起床啊。我不是说过了吗？我只要睡完就可以了。那抱我上床睡觉的事，要不然呢？要是像你在那边坐着睡一晚啊，我看连你也一起挂掉。喂，我可先跟你事先声明啊，我就只有抱你上床去睡而已哦，其他我什么事都没有做哦，因为我还没有勇壮到这种地步啊。你真的没事了？这种小感冒怎么可能打倒我啊？哎呀，先不说这些了。倒是呢，这些锅碗瓢盆是怎么一回事啊？你害我现在身上连半毛钱都没有了，我以后要怎么过生活啊？我是怕你半夜起来肚子会饿，我就想要亲手煮一些东西给你吃啊。可是你这里什么都没有，所以反正都是有用的东西嘛。我买了很多菜，你想吃什么我来煮。是吗？那我要牛排，那不行，汉堡也可以，也不行。炸虾。你到底为什么啊？蛋包饭。你早说不就好了？哇，好可爱哦！你试试看。小香肠啊。还不错哎。你喜欢就好。你等一下吃完可不可以出去一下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从昨天晚上到现在都还没有上厕所。不好意思。